7月28号，美军宣布派遣6架 F-22隐身战斗机长期进驻波兰空军基地，这意味着俄军的苏57迎来了最强的对手。同时，北约与俄罗斯之间很可能爆发直接冲突。今天的大兵和各位聊一聊，如果美军和北约战机介入到俄乌冲突，会带来怎样的变化？其实对于俄罗斯空军而言，这个 F-22并不陌生，因为俄军曾经与美军的这款隐身战机有过近距离接触。在2018年叙利亚内战期间，美俄双方都进行了深度介入。当时俄军出动了大批的战机对叙利亚叛军进行轰炸，而美军呢，为了保护自己的势力范围不受俄方打击，出动了战机对己方划定的红线区域进行巡逻。在这期间呢，就发生过 F-22和俄军的苏35、苏30近距离接触事件。后来根据美国媒体发布的信息，当时驾驶 F-22的飞行员为了阻止俄罗斯军机进入己方的势力范围，曾采取近距离喊话方式对俄罗斯战机实施威慑。简单来说呢，就是 F-22飞到俄方战机较近的距离，一般是20公里左右，然后通过无线电对俄罗斯飞行员喊话：这里是美国空军 F-22，我就在你旁边，请离开这里。虽然这一方式看上去没有什么攻击性，但是对于俄军飞行员来说，心里却是惊出了一身冷汗了。因为俄军的飞行员根本就不知道 F-22在哪里，自己却已经被雷达牢牢锁定了。如果对此视而不见的话，那么自己呢，必然会有被击落的风险。在这种情况下，俄军战机一般都会选择离开。至于苏35曾经被 F-22近距离喊话一事是否属实，事后呢，俄方并没有给予正面回应。不过他们也通过自己的表述向外界证明，俄军战机确实和 F-22有过近距离交手，宣称苏35在叙利亚上空曾经对 F-22实施过近距离锁定，并且俄方还放出了 F-22被苏35锁定的模糊画面。而综合美俄双方的表述，可以确定的一件事情，那就是 F-22的确和俄军战机有过近距离交手。那么双方交手，谁更能占到便宜呢？从技术角度上看，显然是 F-22更占优势，能在多数的情况下占据更大的主动。毕竟它可以在俄军飞行员没有发现的前提下接近苏35，并且实施喊话威慑。当然了，也不排除俄军飞行员通过目视发现近距离靠近的 F-22，并且进行反向锁定。不过这种情况呢，应该很少，否则俄方就不会只给出一张模糊的照片了。如果当时苏35真的能够反向锁定 F-22，俄军肯定会毫不吝啬地放出大量的视频，展现自家战机的性能。而现在美军将 F-22部署到波兰，很有可能重现当年在叙利亚上空威慑苏35的情况。虽然目前的俄罗斯已经装备了苏57隐身战机，但无论是数量上还是实力上，苏57都及不上美军的 F-22。目前呢，俄军的苏57的服役数量还停留在个位数，所以美军只派遣6架 F-22驻扎波兰，也说明他们有足够的把握在性能上压制苏57。面对如今美军 F-22的威胁，也势必成为对于俄罗斯的一种压力。大兵认为，这2款空优战机在进行对抗时，俄军是无法使用苏57和 A50空中预警机配合对抗 F-22的，只能使用 S400远程防空导弹的优势来对 F-22进行对抗。毕竟美军和北约空中力量的信息化作战体系相比俄罗斯有明显的优势。为什么大兵会有这样的观点呢？首先，波兰在欧洲的地理位置非常特殊啊，它所处的区域是临近俄罗斯、白俄罗斯。如果在这一区域部署军队和战机，将可以对俄罗斯及其盟友进行有效打击。不过对于这一情况，俄罗斯肯定不会就此放任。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俄乌冲突就会进一步扩大。其次， F-22有很强大的隐身性能，常规雷达很难对此进行判断。而现在美军突然将其部署在波兰，那么很可能将用于攻击乌克兰境内的俄军。但大家都知道，俄军的先进雷达受限于电子元件进口的限制，数量上根本不够用。所以呢，俄军目前应该非常担心 F-22突然发起袭击，打的一个是措手不及。值得一提的是，美军派遣 F-22驻扎波兰的时间相当巧妙，并且表示将会实现黑海地区的无缝防卫。这一举动也将预示着美军将会直接对俄本土进行攻击的能力。
因此，在俄乌冲突不断扩大的这一时间节点，宣布 F-22在这一区域长期驻扎，为的就是进一步增加对俄罗斯的威慑，促使俄方对此进行回应。虽然此前美军也曾经派遣过战机前往波兰，但是当时呢，只是前往当地进行访问，而现今直接选择在波兰进行驻扎，很有可能意味着未来美军要直接介入到俄乌冲突，加速战争的结束。而除了美军派遣的6架 F-22以外，目前美军正在波兰部署爱国者防空导弹，波兰还计划向美国采购5架大力神运输机，再加上今年2月份美军向波兰部署了12000名士兵，打算在波兰设立一个军事总部的行为看呢，这次美国相当重视美波之间的军事关系，想把这种关系进一步发展下去，从而更好地对抗俄罗斯。值得注意的是，波兰军方也制定了支援乌克兰的计划。计划显示，一旦乌克兰顶不住俄军的入侵，那么波兰很有可能出兵支援乌西地区，以此来阻止俄罗斯的军事扩张。所以，美波强化军事合作之后呢，乌克兰还能不能继续坚持下去，这是一个值得关注的问题。总而言之，对于乌克兰来说，美波深化军事合作本身是北约各国的后手准备，这样的合作无疑会激起俄罗斯更大的危机感，对乌克兰发起更猛烈的攻势。目前战场上的乌军将会承受更大的压力。近期乌克兰战场上的局势，用枯燥2个字来形容最贴切不过，因为俄军的攻击重点是顿巴斯地区和剩余的几座乌军占领的城市，而俄军呢，为了减少伤亡，采取重炮开路的方式，不管目标区域内有多少乌军，一律用重炮把整个街区摧毁，消灭任何一个还在坚守的乌军士兵，随后再派遣步兵前去占领。因此，负责主攻的俄军部队每天的伤亡数量降低到了前一段时间的1/5左右，每天大概阵亡10人，受伤50人。面对这样的攻势，乌军呢也就不敢实施机动作战，只能固守阵地。但这毕竟是被动挨打的战法呀，导致乌军每天要阵亡100到200人。不过，采取这种的作战方式，并不是因为乌军有顽强的抵抗意志，而是因为一旦放弃固定的阵地，他们就会暴露在空旷的地形上，遭到俄军重火力的杀伤，损失会更大。因此，乌克兰方面正在使用北约各国援助的各种火炮武器，远距离打击俄军。虽然每天的弹药投射量只有俄军的1/10，但其中有一部分是精确制导弹药，比如说海马斯发射的227毫米制导火箭弹，155毫米炮发射的神箭制导炮弹，而这些弹药的命中率明显要比俄军的普通炮弹要高得多，这也就造成了乌军靠质量，俄军靠数量，使顿巴斯战场变成了一个类似于凡尔登战役的绞肉机。目前看来，乌军的损失要大一些，但是俄军遭受的伤亡也不小。不过这些损失呢，无论是招募新兵还是征召预备役，都无法弥补。曾有报道称，俄军在第200摩托化步兵旅内组建了一个新的志愿营，由预备役人员、志愿者、宪兵、海防军人以及各种海军舰艇的水手组成。如果这条消息准确的话，那么说明俄军真的遇到了兵源不足的问题。至于乌克兰方面，基本上已经把精锐部队消耗完了。战争初期经常被报道的亚速营已经有很长时间没有出现了，可能是被完全消灭了。目前乌军正在赫尔松地区发动大规模的反攻，要夺回被俄军占领的乌克兰领土。赫尔松州已经有46个定居点被乌军夺回，不过大约90%的乌克兰村庄已经被俄军的炮火摧毁，很多地区的战斗依然还在继续。所以无论各方势力喜欢还是不喜欢，俄乌冲突已经变成了一场消耗战。除了消耗大量的装备和弹药之外，更可怕的是还在消耗着大量的生命。那么俄乌冲突从闪电战打到了持久战，何时才能迎来总决战呢？纽约时报的一篇评论很有意思啊，并且还给出了时间点，那就是俄罗斯的冬季。因为俄军的对手表面是乌克兰，实际上是提供武器支援的北约各国，因此普京在赌今年冬天比往年更冷。70多年前，严寒曾经帮助苏联击败2战德国，取得斯大林格勒战役的胜利。这次严寒能让普京的冬季战略奏效吗？从理论上来讲呢，肯定是可以的。甚至俄罗斯更擅长在冬天进行作战。首先，俄罗斯本身可以自给自足，无论是1战、2战还是克里米亚战争，俄罗斯人最后都赢得了胜利。不过现在情况和之前不一样了，
因为美国和欧洲的出口贸易基本上都对俄罗斯关闭了，而战争的长期化可能会导致俄罗斯的工业化、现代化的希望破灭，所以这并不是一个很有利的局面。再加上面对俄罗斯的冬季战略，北约各国和乌克兰自然不会坐以待毙。这次波兰与美国军事上的合作，以及 F-22长期驻扎波兰，都透露出他们想在严冬到来之前给予俄军致命一击。很可能无法彻底结束俄乌冲突，但最起码呢能让双方停火。毕竟将领阵亡、兵源不足、乌军武器装备不断升级，这些都是俄军的压力。目前，美国国会已经批准了1亿美金为乌克兰提供 F-16的训练计划，再加上上面提到的 F-22驻扎波兰，种种迹象都表明，美国和北约各国直面参与这场冲突的可能性将大幅上升，并且美国已经提前打出了好几张铺垫牌。在2022年3月，英国皇家空军的 F-35被部署到爱沙尼亚执行北约空中屏障任务，而近期的7月初，来自美国福蒙特州空中国民警卫队的 F-35也已经部署在了爱沙尼亚的马里空军基地。至于 F-15、F-16通过执行波罗的海空中警察任务，在波罗的海3国长期驻扎。总的来说呢，以美军和北约的部署，战机随时可以介入俄乌冲突，只因为目前的时机还不太成熟，俄军的实力消耗还没有达到预期的目标。未来俄乌冲突究竟会朝哪个方向发展，很快就会有答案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有想看的武器欢迎留言讨论，你想看的也是我想要了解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